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大家好，阿弥陀佛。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跟大家谈谈上一次啊所介绍的敬业三福。这三种敬业啊，上次说到啊，它是三世诸佛的敬业正因，这个很重要，让我们明了了这个三世一切诸佛，就是过去佛、现在佛、未来佛，他们修行正果都是要依照这个三福为基础啊，就好像我们盖楼房一样，不管你盖多高，盖什么样子，地基都是一样。所以敬业三福就是佛法共同的基础，一定要从这个基础上来建立，才能成就一切佛法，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上次呢，跟大家讲到了第一福，就是人天福，所谓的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持善业，所以这是人天道的基础，是修学的基础中的基础。尤其第一句啊，讲到孝养父母，我们上次讲到啊，这个孝字啊，它上面是老，下面是子，这就是告诉我们上一代跟下一代是一体。也就是如果有代沟，那就不是孝道，孝是没有代沟的，过去还有过去，未来还有未来，过去无始，未来无终，无始无终啊，本是一体。这就是我们佛法常讲的数穷三际，恒遍十方。换句话说，整个宇宙就是一个孝字，尽虚空遍法界就是一个孝字。但是什么人能够把孝道做得圆圆满满的呢？只有诸佛如来。如果不成佛啊，这个孝字怎么做也做不到大圆满。那么这个孝养啊，不但是孝养父母之身，我们要知道还要孝养父母之心，孝养父母之志。这个戒经上说啊，一切男子是我父，一切女人是我母。也就是说，这个把孝顺父母的心啊发扬光大到尽虚空遍法界，就是一个孝道。所以大乘佛法呢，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而佛法呢是师道，是以孝道为基础。换句话说，没有孝道就谈不上师道了。一个人如果他是不孝敬父母，但是他却会恭敬老师，这个在理上啊是讲不过去的。这种情形啊，必然是别有企图，也就是可能存心啊要巴结老师，一定是不怀好意的。所以孝顺父母又能够尊重老师，这才是理所当然，人人应该如此。明白这个事实真相啊，我们才知道佛菩萨以及中国的古圣先贤教导我们的就是孝道。而地藏菩萨本愿经呢，这是佛门的孝经，这里面告诉我们，唯有孝敬才能够开发我们自信无尽的宝藏。所以孝敬是性德，唯有性德才能够开发自信。因此呢，在这三种敬业里面，它排在第一句，是根本的根基，非常重要。
中国人敬祖先，祖先距我们很远很远，几百年几千年，我们逢年过节还要纪念他。为什么要纪念呢？我们要明白啊，其中的道理，就晓得纪念的意义了。因为啊，他跟我们是一体的，没有分隔的。一念真诚的纪念，就是自信的一念相应。我们连原主都念念不忘，那么眼前的父母哪有不孝顺的道理呢？原主都还念念不忘的人，一定会孝顺父母。孝顺父母的人，就会尊敬师长，这是性德之大用。假如有人不尊敬师长，不听老师的话，不好好的学，父母就操心了，那就是不孝。再来，兄弟要和睦，如果不和睦，使父母忧虑，也是不孝。工作认真负责的人，一定奉公守法，不会使父母担忧，不让父母牵挂，这也是孝顺。所以孝道确实是性德的究竟圆满。佛教导我们从这个地方学起，尊敬老师，佛是我们最早的老师，三千年前创始的老师，我们连这位老师都尊敬，都念念不忘，那么眼前的老师哪有不尊敬的道理呢？同样的道理，我们供奉佛像，不是把它当作神明来看待，而是把它看作本师遗像，是一种返本报始的表现，是一种报恩的意思。这就是为什么佛弟子啊，要供佛像，要供祖先，它有非常深广广博的教育意义，让我们看到了祖宗的神位，看到了佛菩萨的形象，就想到了孝敬，就是孝亲尊师。那么在三福第一福讲到孝亲尊师之后，接着就是慈悲。从这个地方啊，我们就晓得了，慈悲是性德，是非常重要的一门科目，也就是孝敬扩大就是慈悲。慈悲呢，第一个就是教我们不杀，所以第三句啊叫做慈心不杀，这个用意很深。我们要知道，一切恶业当中啊，杀业最重。为什么呢？一切有生命的众生，没有一个不珍惜自己的生命，没有一个不贪生怕死。虽然杀生啊是冤冤相报，但是当他受果报的时候，他是不会想到我前世杀过他，今天我应该被他杀害，前生我吃了他的肉，今生我的肉也应该供养他。如果能够这样想，这个业债啊就偿清了，那就没事了。假如他不是这么想，怀恨在心，你杀我，我来生一定还要杀你，这样冤冤相报啊就没完没了了，而且仇恨必定是愈积愈深，这才是真正最可怕的。所以讲到慈悲啊，慈悲包含的面是无限的深广。佛特别啊提出这一件事情来，
换句话说，杀生就是不敬老师，不孝父母。因为老师啊，也就是佛，他教给我们五条的根本戒。第一条就是不杀生。我们今天还在杀生，那就违背老师的教训，也就是不敬老师。不敬老师，也就是不孝父母。因为父母啊，希望我们听老师的话，依照老师的教训去奉行。今天不听老师的话，去杀害众生，不但失去慈悲心，连孝敬也都丧失了。所以这个意义啊，很深很深，我们要仔细去体会。最后面一句叫做修十善业。十善业呀，是世间善法的标准。佛告诉我们，能够修这十种善业，决定不堕三恶道。善品的十善业能够升天。如果再加上禅定、四无量心，也就是慈悲喜舍，那就升到很高的天界了。比如说像色界天啊、无色界天。那么佛将十善啊归纳为三大类，所谓的身、口、意。身业有三，第一个不杀生，第二个不偷盗，第三个不邪淫。这是对在家同修说的。如果是出家，那就改成不淫欲，要把贪爱断得干净。如果淫心没有断，无论修任何法门，功夫善行修得再好，定力再深，也只能升欲界天。欲界有六层天，欲往上，情欲欲淡。由此可知，真正修禅得禅定的人，即使得到初禅，就是世间禅定，他的定功啊，就能够把一念扶住，决定不起作用。财色名食睡这五欲的念头也都不会升起。虽然没有断根，但因禅定的功夫而扶住了这些妄念，不使它升起来，如此才有资格升出禅天以上。晓得这个事实啊，就知道参禅得定是不容易的。这个财色名食睡五欲啊，如果会动心，这个出禅就没份。真正不动心的禅定才能够成就。所以学禅的人很多，得禅定的人不多。得到小定，就是未到定，或许有。真正得禅定升色界天的人就不多了。再来讲偷盗，是不予取。譬如说有人投机取巧，想要漏一点税，这个漏税啊，就是偷盗，是偷国家的，所犯的罪啊很重。如果是偷一个人的，将来只要还一个人的债；如果偷国家的，那这个国家的人人人都是债主，也就是老百姓纳税的人都是债主，这不得了，这还不清。所以真正学佛的人一定是奉公守法，决定不敢投机取巧。所以说不犯盗戒，不犯淫戒，不犯杀戒，这叫做身业清净。
再来谈口业，有四种。口就是指言语，有四种善法。第一是不妄语，妄语呀，是存心欺骗人，也就是不诚实。第二，不两舌，两舌是挑拨是非，在甲面前说乙说你的不是，在乙面前说甲说你的不是，这个叫做斗乱两头，挑拨是非。无论是有意的无意的，都犯两舌。我们这个社会啊，有很多人在无意当中挑拨是非，所以有时候传话愈传愈讹，把意思传达错误了。本来人家没有这个意思，他在传话中啊，任意添加增减语句，这就把人家的原意全部弄颠倒了，这是很大的过失。小者使两个人失和，大者使两国交战，这种过失很重很重，决定不能够疏忽。第三呢，是恶口。恶口就是说话没有分寸，没有礼貌，很粗鲁，使人听了之后很难受。第四是绮语，绮语是花言巧语，说得很好听，可是用意不善。像现在社会上许多的电影、歌舞、音乐，听起来很好听，看起来也不饿，想想这些在教人什么呢？都是教人造杀盗淫妄的。凡是这一类的，都是属于绮语。所以口要离这四种恶业，这样口业就清净了。第三呢，是意业，就是指起心动念。所有的念头啊，归纳为三大类：不贪、不嗔、不痴。贪呢是贪爱，包括吝啬，所以我们常讲兼贪，欲望没有满足，莫不拼命在需求，希望得到满足，这就是贪心。已经得到的不能放下，不肯施舍帮助别人，这叫做吝啬，所谓的兼吝，这就是修学最大的障碍。佛教导我们用布施的方法来消除兼贪的障碍。有些老同修对四法名闻利养五欲六尘他不贪的，很难得，可是呢他还贪佛法，这也想学那也想学。我们想想，他的贪心还是没有断，所以佛是教我们要断贪心，不是教我们换贪的对象。从前贪世间法，现在贪佛法，贪心还是在，这是错误的，这是绝对不正确的。所以佛法世法都不能贪爱，贪爱是一切罪障的根源。其次是嗔恚。为什么会嗔恚呢？贪不到就生嗔恚，如果贪得到就不起嗔恚心了。嗔恚是很大的烦恼，这个贪嗔痴啊称为三毒烦恼。兼贪是恶鬼的业因，人死了为什么会变恶鬼？就是贪心没断。为什么会堕地狱？就是嗔恚没断。为什么会变畜生？那就是愚痴没断。什么叫做愚痴呢？
就是没有智慧。是法我法，有真有假，有正有邪，有是有非，有善有恶，他不能够辨别，认识不清楚，把假的当作真的，把邪的当作正的，这是愚痴。不论他是有意无意，这三堵烦恼就是我们明心见性最严重的障碍了。所以佛法的修学最重要的就是要从根本修，根本呢就是心，能够远离贪嗔痴，这个真心呢、慢慢呢、就能够显露出来，也就是习灭贪嗔痴，勤修戒定慧，这就是从根本修。那么能够合此身三、口四、意三，总称为十善业。我们能够真正做到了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十善业，这才能够算是世间的善人。所以这是我们修学的基础。我们今天呢，看到老和尚教我们要学《弟子规》，这个《弟子规》也就是学伦理道德，学孝亲尊师。然后呢，又教我们学《太上感应篇》，这就是学因果教育，学善因善果、恶因恶报，也就是教我们慈心不杀。然后呢，再教我们学十善业道，这是佛门的基础教育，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老和尚要我们扎三个根，道理就在此地。所以这个弟子规就是专门讲孝亲尊师的，慈心不杀，这就是讲因果，尤其不杀生，不吃众生肉，这个比什么都重要。所以《太上感应篇》就是给我们讲这个因果报应。那么修十善业，这就是佛门的基础。我们今天十善业做不到，就是因为没有《弟子规》跟《感应篇》的底子。所以有了《弟子规》跟《感应篇》的基础，十善业就不难了。那么今天我们想要在佛法里面有所成就，如果不从第一福认真去学习，那么不管我们修学哪一个法门都不能够成就。那么有了这个基础，才能够向上提升到第二福。所以可见呢，这个第一福是基础的基础，太重要了。那么在这个地方有人请教老和尚一个问题。他说印光大师曾经开示一个观念他说比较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跟求来生做人他老人家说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要比求来生做人容易。这个话是怎么讲呢？那么老和尚给我们讲这是因为这个关键就是在于二力法门，也就是我们今天来生要想求做人、求升天，你要靠自己，也就是靠自力。那靠自力就难了。如果你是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是靠佛力，佛加持你，这个就容易了。所以我们看看，我们想要来生得人生，这个人道的业因是修五戒十善，是修净业三福，尤其是第一福就是人天福。换句话说，你要取得人天福报的条件是什么？第一个就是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十善业。如果对于父母不孝顺，
在佛法里面，不论修得怎么好，也决定得不到人生。这个就是古圣先贤也讲的百善孝为先。所以世间圣贤、出世间佛菩萨都是孝子，佛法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那么我们想想啊，这个五戒十善啊，要修好啊，是多不容易的。老和尚也常常讲，五戒十善能够打80分，来生得人生才有把握，60分都靠不住了。那么你看看临终的时候，如果遇到了善缘，临终起了一念善心，你可以生三善道。如果临终遇到恶缘，起贪心、起嗔恨心，那就到三恶道去了。所以非常非常的艰难。但是念佛往生极乐世界呢，就容易了。因为往生叫做待业往生，你看看净土圣贤录里面所记载，有人一生啊做恶事，尤其我们看唐朝的张善和，一生杀牛，甚至还有很多的恶人，他们临终啊往生了。这个恶人是怎么往生的呢？他临终的时候啊，一念回心向善，知道自己啊生平做错了，彻底悔改，重新做人。虽然时间很短，一刹那之间，尤其这一刹那是真心改过啊，于是就得到佛力加持，所以这个就容易了。也就是所谓的往生极乐世界，就是靠二力啊，自己真信切愿，还有佛菩萨来接引。所以佛菩萨以慈悲本愿威神的力量加持我们，消灭我们的业障，这个就容易了。所以印光大师他老人家讲的话一点都没有错，也就是说我们求来生要升天做人，完全是依靠自力，自己断恶修善，修五戒十善，而且分数要达到很高的标准，这个很难。但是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因为有佛的48大愿啊来摄受我们，我们只要至诚恳切的念佛，必能真正得到感应。所以我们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啊，真的比求来生升天做人啊容易多了，这是我们要相信的。今天就跟大家报告到此地，谢谢大家，阿弥陀佛。